妹妹，妹妹，不要哭，先把头发梳一梳，然后换上运动服，我们一起去跑步。下面呢，写一写，小朋友，你知道多少乌的乌用？重念。小朋友，小朋友，你认识多少乌用韵韵韵韵韵韵的字？念一念，并写一写。嗯。微风吹来，感觉感觉真舒服舒服。嗯。老师教我们读书写字，猎豹跑的速度很快，道路两旁都是树木，妈妈买了24颗糖要分给小明、小芳、三兄妹吃，每一个人得几颗糖果？几颗？算一算啊。我被他捅着，我在吸彩。快点啊！再来嘞！好，那你先念完。四颗吧。耶，四颗吗？三个人分呢。三个人分三颗。三个人乘以多少会变24？您姐姐，你要帮我看。三乘以多少变24？快点乘。三四点七九三。15。三乘多少变24？三乘三。你比看比到多少变24啊？12、13、14、15、16、18、19、20、21、22、23、24、25、26、27。三乘多少变24？哎，三乘多少变24？我不知道。三一开始算啦、啊，三一。三加加。对。三吗？不对，继续。三二。三二加五减二，三三减九，三四减七，加四十二。再来。现在才12，再来。三五。三五加五减二，三六减加，三七减七加，三八减。停。现在是多少？24。所以三乘多少等于24？三八直接加，三八直接加，回来，三八直接加，所以三乘以多少等于24？三乘以多少等于24？24。三乘以多少等于24？三八直接加。你三八直接念完变24啊，然后三几二，所以三几等于24。三乘多少等于24？三八。对啊，就是三八，所以一个人分几颗？一个人分几颗？38颗。一个人分八颗。八颗。可以吗？所以八乘以三等于多少？八乘以三等于多少？好丑，方方对，24。